白话佛法是卢台长用生活的语言来讲解高深的佛法，既从人生的哲理上来解释，又用日常生活中浅显的例子，在白话佛法中领会深奥的高层次的佛学理论，开启我们芸芸众生的佛性，修改我们的命运。请收看卢台长的白话佛法。好，我们各位佛友们啊，来自这个全世界的佛友们，还有心灵法门的弟子啊，大家晚上好。那师父呢，跟大家呢，今天啊讲一些白话佛法，能够让大家呢开悟明性，那是最重要的。因为我们每一个人在这个世界上啊，有时候总不认识啊自己。因为我们有时候可以认识别人，但是我们不能认识自己啊。就像一个人一样的，自己有很多毛病自己都不知道，当别人告诉你的时候，你才慢慢知道，哦，我还是这样啊。实际上你就不认识自己的话，不能找到自己身上的业障和因果。所以任何人学佛要从真正的认识自我开始。你连自己都不认识自己，不知道自己有多大的能量，有多大的能力去做某一些事情。你到底今天胃口有多大，你今天能够做什么事情，了解自己你才能了解别人。所以一个连自己的身上的各种各样的能力都不知道，而且根本不知道自己能干什么的人，他怎么能够了解佛法呢？所以真正的学会认识自我，那么你一生才能把人做好啊。师父今天跟你们讲，不是单单说做佛，就是做人的话，你要认识自己啊，我身上有多少缺点啊？我这个人呢耳朵更软，我这个人呢喜欢呢啊把人家的话传过去传过来啊，你这个人呢啊喜欢什么事情还没找到真正的了解他了，你已经开始做了。那么这就是人的毛病。所以真正学佛的人一定要了解自我，然后呢才能驾驭自我。所以要做到驾驭自我之后，你才能拥有无我，把自己忘记。所以学佛人肯吃苦，念念为别人，一切为众生。就像一个母亲在家里脑海里想着总是自己的孩子，总是别人，所以母亲吃了苦啊，因为她的心向着别人，这才得到别人的尊敬。实际上懂得能够为别人想的人，本身他就拥有了一个无量的境界。所以你们交朋友当中，这个人一开口就是讲自己的，讲自己的感受，讲自己怎么样怎么样，这些人没有无量的境界。能够放下自己，那才能真正的了解众生啊。过去有很多徒弟跟师父学佛，天天打坐念经磕头，他们说我这样就能成佛了吗？所以很多师父就告诉他，你打坐呢你也成不了佛啊，你念经呢也
成不了佛。那么很多的徒弟就问他的师父了，那我怎么样能够成佛呢？师父就告诉他，因为佛啊从来没有想过自己要成佛。这个哲理就是告诉我们，我们只管耕耘不问收获。很多人怎么会成为一个受人尊敬的人？一个学佛人怎么样能够让自己变为菩萨？因为他无我，他没有想过我今天要做什么事情是为了我的将来，我的名，我的利，因为他一切都忘记了。没有我相，你才能有佛相啊！一个自私的人哪来的佛相啊？所以佛从来没有想过自己要成佛，他成佛了。一个善良的人从来没想过要占人家便宜，但是他最后成为一个受人尊敬的人。佛想过什么？佛只想怎么样来救度众生，怎么样来施舍于别人，怎么样能够让每个人心灵充满着智慧和般若。因为佛菩萨每天就是想着怎么样帮助别人，方便众生。如果我们天天想着啊，舍下自己能够为别人多多的着想，什么事情为别人服务，每天想着我应该为他多做一点，我应该帮助他，我应该去承担责任，然后每一天默默的付出，而且他不夸耀自己，慢慢的他只是在责任当中理解包容去原谅。在任何学佛当中，他没有欲望和贪图，这个就是无欲。一个人没有欲望的付出，这个人就是未来的菩萨。所以我们做人不管做什么事情，不要想象着我能做什么，我以后要成为什么，我想得到什么，一切都是梦幻泡影。所以在这个世界当中，你只有真心的对待众生，真心的爱待众生，真心的去宽待别人，你才能把自己的佛心全部舍出去，你会得到众生的佛性，因为你救度了众生的佛性。所以很多人天天说我要成佛，我要一世修成啊，我要求得到我能够一世修成，能够改变自己。其实这种需要佛都是没有的，因为我们不管对什么事情，佛对我们没有任何的欲望。所以我们做事情做人也不要动不动为自己来打算啊。所以真正能够为别人所想，为别人而活的人，你的愿力就出来了。所以很多人，你说他有没有愿力？他有啊，他有愿力啊。愿力在哪里？愿力在心里。愿力不是告诉别人，愿力是自己用真心默默的耕耘。所以行愿之道，你今天有愿力，你还要去行。当你行了你这个愿力，你才能修成正果。所以师父跟你们讲啊，佛没有想过自己要成佛，佛也没有想过要帮助别人，但是佛天天在做佛的事情，在救度众生，
他怎么会不成佛呢？我们人想做一个好人，只要你天天做好事，不去想我是个好人，你难道不就是一个好人吗？所以功德怎么来的？默默耕耘呐、啊，所以一个人能够舍去身上的毛病，舍去自己内心的贪嗔痴，实际上就是在佛的道路上精进修行。因为人的一般的概念是有求，如果你求了，就会有得失之心。所以一个人求了，说我想得到什么，那你就会去拥有得失之心。今天我不管做什么事情，我没有求。做菩萨是应该的，学佛是应该的，为别人付出，我没有任何条件作为自己的交换，否则你就不能成就佛道。所以很多人为什么自己舍了而得不到？因为他在舍的时候，他就想到要得回来。如果一个人直接的就是得，实际上就是他舍了。佛从来没想过从我们那里得到什么，但是佛一直在帮助我们，这不就是我们的福报？不就是我们自己做功德而佛给我们的加持吗？所以做人要学会拥有无量的德，无量的福啊。无量的德是怎么来的？是守戒。无量的德是哪里来的？那是因为你自己没有任何私心的付出。当一个人没有私心的付出，你就拥有了道德。所以学佛人不为自己，好好做人，帮助别人。你们想想看，当你一个人帮助别人的时候，难道你得不到吗？所以表面上有些理论是空洞的，要想达到无私啊、无我的心啊，谈何容易、啊、但是在事实上，在生活当中，就有很多人做着那些无私无我的工作。这就是师父经常跟你们说，一个母亲没有自己，他没有私心的照顾孩子、照顾家庭，他根本不想从这个家庭得到什么，他只是一昧的付出。所以这就是无私和无我。所以为什么母亲非常受人尊敬？人家总是说伟大的母亲，对不对？所以当一个人无私的去做的时候，你就破掉你的我相了。因为没有啊，没做功德呀。就像很多人做了很多好事，哎呀，你做了这么多好事，功德无量。没有啊，我没有做什么啊，我没有功啊，我也没有德啊。你有功德了？有的呀，你用得着自己去讲吗？这就是学佛做人的一个方法。功和德在你内心的起心动念当中啊。你个功怎么来的？你刚刚想到去帮助别人，你就有功了。我要去帮助他，我要去解救他，我要去能够扶持他，就是有功。当你真正去做了，你这个德就来了。因为你的道德使你付出了时间，使你付出了你为别人的很多的利益，牺牲了自己的利益，那你就是无相境界。不为自己，只为他人，说明你内心的意识
当中已经有戒道。大家知道什么叫戒道吗？戒就是戒律的戒，道就是佛道。一个人想成就佛，必须要守戒。当你自己克制自己的私欲，去帮助别人的时候，你就拥有了戒道。我们在做人当中，在生活当中，很多人私心杂念太多，每一天有很多的要求啊，妄想啊，杂念啊，我这个要，我那个也要。像这种妄念，你根本就控制不住你的起心动念。大家知道什么叫起心吗？人家告诉你一件事情，你心一动，这叫起心。什么叫念头吗？看到好吃的了，好的东西了，我想要了，那么念头就出来了。我对这件事情不理解了，念头出来了。所以当一个人起心动念的时候，其实你已经在用因果做自己的行为了。所以因果非常的严厉啊，因果它是一个啊，我们说挥之不去的阴影，挥之不去的啊。所以没有清净心，你一定会造因结果啊。所以为什么我们现在人总是讲，哎，这结果怎么样啊？结果嘛，你自己最清楚啦。你今天偷东西了，结果嘛就是被人家抓住了呀。你今天讲坏话了，结果嘛就被人家骂了呀，对不对啊？结就是结成的硕果，如果你结善，那么就有善果；你清净了，就有清净果；你今天圆融了，有圆融果。所以你真正的守戒，你就得了一个戒果啊，戒果。所以这个人守戒守得好的人，经常人家会啊对他讲：“哎呀，你这个人守戒守得好，哎呦，你怎么，哎呀，你怎么不生气的？那你怎么能够放得下的？哎呀，你怎么什么事情都想得清楚啊？啊，你都能放得下，你一定不生气。”这个人心中很明白，因为今天是今天，明天是明天。这个人很有智慧啊，今天跟明天一样吗？不一样啊。明天跟下个礼拜一样吗？不一样。下个礼拜跟下个月一样吗？不一样。下个月跟明年一样吗？又不一样。一切都在动的当中，所以叫无常当中。所以我们人傻就是傻在想不通，拼命的往里边去钻，拼命的去想，起心动念，每天在犯戒之中啊。你们说你们哪一天不犯戒的？你就是开个车，看见这个女孩子好看一点，你多看了一眼，犯戒。你今天看见一个帅哥，你多看一眼，犯戒。你今天是学佛人，你觉得我应该多拿一点，犯戒。一切都是你起心动念引起的。